各位朋友，大家好哈，我是吴忠诚，今天是2021年的1月8号。今天的新闻有报哈，昨天在台湾的屏东赛嘉这地方哈，发生一次空难，有一个轻航机哈，有两名上面两名成员，因为坠机的关系啊，挂树，结果燃烧，两个人都烧死了哈。警察来抢救的时候哈，消防来抢救的时候，那个飞机还挂树上，然后机翼折断，机身还在树上，两个人当场已经烧死了啊！扑灭火之后，发现到那两个人都是24岁哈、啊，那个其中有一个是教练，正驾驶是教练啊，教练24岁，他那个我看那种，我只要看到这种空难新闻之后，我都对那个播报新闻的人，捏把冷汗，因为往往他们不了解这个飞行的乐趣跟那个奥秘哈、啊，往往会脱离这个会误导观众。那这个新闻里面只有两个字是让我觉得比较刺耳，他说这个开飞机的这个教练哈、啊、驾驶员，他竟然是那个白天是在某一个5星级饭店里面的空调那个维修那个技师。那这句话讲的这句话就是一个外行话，为什么？因为他是一个飞行俱乐部的一个有牌照的教练，也就是他有一定的时速、啊、飞行一定的时速，经过考照之后得到了证照，所以他驾驶那个轻航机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另外一位死者是学员，他是也是24岁，他是好像某一个航空公司的一个地勤的一个空服员，一个地勤人员。那显然两个人都是有飞行梦嘛，我飞行残也是有飞行梦的人啊，所以我今天特别讲一下啊，他驾驶的那个飞机哈、啊，就是这种的。飞行的啊，这本书叫做飞行啊，这是 Time Life 美国 Time Life 出的啊，这本书已经很老了，但是我一直保留着啊，因为这个书里面有解释说机翼的升力怎么产生，尾舵是怎么样子来产生这个升力啊，那个向上向下哈、啊，都是靠这个尾舵。还有转向，还有副翼等等等啊，这个书上讲的算是很详细的啊，螺旋桨它的作用是怎么样啊，推进啊，这螺旋桨的叶片的截面它都有，它的这个都有解说，这种书哈、啊，科普的书是非常之好的，非常之珍贵的啊。然后飞机的行进是怎么样啊，我想这个东西也不一定要到花钱去学的时候你才开始。才开始了解这些细节，实际上你一般的国民就可以，你买一本书来，这加上有专家指导影片的简介，你就知道飞行是怎么样一回事情啊，所谓的俯冲，所谓的失速，所谓的转向啊，还有这个等等等所有空战的技能哈、啊，为什么飞机可以转向啊，它原理是什么啊，所以这个小孩子的，尤其男童特别喜欢飞行的人哈，其实不限于男童了，还有什么叫乱流啊，乱流怎么产生啊，为什么会失速等等等，在书上面简单讲就是失速就是升力不足嘛啊，也就是我们平常讲说我们在玩飞行伞的时候挂速就是什么，没有升力了啊，降落啊，角度和这个低速度急用低速度等等等。还有航道啊，这后面还有讲到航道，这简单讲就是包括那个民航客机的那些东西哈、啊。那我想我今天要讲的就是说哈，每次看到这种情形我都想说刚好可以科普一下哈、啊。那这两位死者都24岁哈、啊，有的人是讲说他们是不是年纪太轻，然后那个飞行时速不够等等等哈、啊。我想世界上没有一个天生老手，老手都是靠时间累积的哈，经验就是靠时间累积的。那我记得在我读书的时候哈，那时候我们有考那个翼影机驾照，翼影机就是农用翼影机哈，或者是那个工业也有哈，就是翼影机就是 truck， 英文叫 tractor 哈，就是那个后轮很巨大，然后前轮很小那个哈，常常都要那个中国大陆叫做拖拉机哈，拖拉机这个东西啊。这个以前中国的农场没有这个玩意儿哈，中国大陆有这个玩意儿哈，还画在钞票上面，人民币上面，这是因为当时是引进苏联的拖拉机哈，那台湾的拖拉机是大概
主要是来自美国啊，美国的那个 John Deere 啊，这家公司的很有名的一个做拖拉机的公司，在美国农用印影机。那拖拉机这个东西啊，就是印影机这个东西要考执照。他考执照的时候，其实他驾驶很简单，因为他就是一个人坐在正的位置上面，两个轮子中间，所以他就基本上来讲比汽车学习还容易，因为他更加的来的那个直观啊，你驾驶的时候更加直观，所以就会产生一个什么问题啊？他要考一些什么东西？他要考一些安全知识啊。为什么要考安全知识呢？是因为这个安全知识在美国哈，美国因为印影机都是农业用嘛，美国很多大农场，那个他很欠缺劳动力，所以家里的所有的大大小小全部出动，男的女的老的少的通通出动。那老的少老的没有话讲哈，成年人都比较容易理解，可是年纪轻的人到几岁呢？他有个下限嘛，比如说你要考摩托车驾照，你要满18岁；你要考汽车驾照，以前是满20岁，现在好像也是18岁。啊，那这些年龄的下限是什么目的呢？是要控制这个，是要了解这个驾驶者了不了解这些机械常识啊，等等等哈，有没有能力哈控制这些东西？那在美国哈，美国的印影机那个驾照，在某些州里面哈，据说它的那个下限啊，就是最少要满几岁呢？有的地方是16岁，也就是高一的年龄；有的地方甚至于再下降到13岁，也就是初中一年级的年龄。为什么要下降到那么低呢？因为劳动力缺乏，家里可能就这么几个男的啊，那田地很大，那家里有可能有不止一台那个印影机要同时作业，那他要考些什么东西呢？印影机那个后轮大前轮小，那个不见得是在平原上这样子开，如果你是一个山坡地，你开的时候两个轮子哈是都是那个车子很容易翻倒，这种车子翻倒，如果人被压到，那就是大概不死就是重伤残了啊。那还有一种，它是坡，它爬坡的时候，那个坡度可能超过60度，一般的汽车超过60度都爬不上去了，除非你从很远地方冲过来。而印影机的速度是很慢的，它要打低速档，而且它还要可能还要加载一些什么那个耕耘的设备，因此它必须要什么要配重，否则的话你要拖它的拖杆马力很大啊。拖杆马力是一个术语，叫 driver power 哈，就是你可以拉多重的东西哈。那拖拉机的意思就是要拖嘛，要拖东西嘛，要拉东西嘛。OK， 那你如果说你这个负载过重的时候，即使引擎有办法拖动，但是呢，因为你的车子本身的重量不够，它会有以那个后轮为中心啊，车子会这样子翘骨链，整个直立起来。所以这种车子在拉很重的东西的时候，在车头的地方要用很大很大的那个配重，就是很大很大的那个铁块来把那个车子压住，然后这样子整个来车子没那么重，但是加了那个铁块之后，那个配重之后就可以拖杆马力就可以增加，就可以平稳的那个行驶。那这些东西就是要那个考这个驾照的人就是要考这些东西，这些常识，就算你是13岁16岁，你都要考这些常识。当那个车子要横向几度的时候是极限，超过这个的时候你就很危险，就会翻倒，侧向翻倒或者是前后翻倒都有可能。那什么情况要加配重等等等哈，这些东西都是这个驾驶的人需要知道的东西哈。也就是说哈，这个穷苦的人家哈，穷苦的孩子早当家就是这样，家里需要人劳动力的时候，所以就会降低这个考驾照的这个年龄。所以我以前啊，在40多年前读书的时候，那时候好像那个我还记得有些美国有些州的那个法令是13岁就可以考印影机驾照啊。各位，印影机拖后面拖的那个地方可以犁田的啊，还可以碎土的那些刀具，你看起来都很害怕，我跟你讲，那个东西一转起来的话可以把人打成粉碎，像这样子的东西啊，而且它的力量很大哈，那个是油压的嘛，那个机器是油压的，所以它可以拉那个爬犁等等等哈，你可以把那个很深的那个土都给它翻过来，反正种种哈。但是操作的人又不是用人力嘛，它只是操作，它是用那个机器的力量，所以操作的人是男女老少都可以，但是他必须要懂得如何安全驾驶啊。这安全驾驶包括了什么？保护机具，也保护人，最主要是保护人。
所以那个有些那个一影机的那个座位并不在车上，而是一个很长的一个饼后面一个铁的一个座位，然后人是坐在那个很远的地方啊。那如果你在颠簸上掉下来，人又昏厥的话，这个一影机继续跑，你可能会被后面那个碎土机给打烂啊，诸如此类的问题啊都很多。而且农业的操作往往是一个人在一个孤独的很大的场域在做，当你如果受到什么这个意外的时候，没有人会救你啊，你也无法自救。我刚刚讲，如果你摔下来摔昏了，然后这一影机继续走，因为它不是一个智慧型的机器嘛，它继续走，然后后面那个碎土机就把你打烂了，诸如此类的。所以你就必须要严格遵守安全规则。比如说你坐在那后座，你就一定要有什么安全带啊，一定要很多的保护设备啊，等等等哈，全部都要很注意。然后操作顺序绝对不能颠倒或者是错乱，否则的话就会发生到非常大的意外。我相信我是没有看这个统计数据了，每一年应该这种农业机具操作的这种伤亡事件哈，一定有关单位会统计嘛。那这些做这些农业机械的这些工厂也会去做这个统计，因为他们要改良他的设备啊，有需不需要加防护罩，或者是其他各种的那个各种的可能哈、啊。比如说那个田里面如果有石头，你这个机器一打，可能那石头飞到很远，将来打到人哈、啊。犬子以前在读高中一年级的时候，被一个剪草机的打到一个石头，在大概在200多公尺以外的距离啊。直线距200多公尺以外的距离的游泳池里面被打到头，缝了很多针。这件事情我一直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工伤事件哈。那像刚才讲的这个东西啊，就是它的那个安全性嘛哈。安全性我刚才已经讲过，说因为需要，穷苦的孩子早当家，就是在二次大战的时候，最后到了那个像日本人，他有神风特工队啊，自杀飞机队啊。他的那个从业的那些飞行员从20几岁啊，20岁到18岁，甚至于最后到16岁，因为他的那个轰炸那个自杀机有的是只有都没有仪表的啊，就是木造的啊，那个蒙皮是帆布啊，他的主要是因为他带了重磅炸药去自杀，所以他的那个任务不一样，所以就有某些台湾台籍日本兵也参与了，但后来没有做自杀，因为还没行动就投降了日本。因为到了最后的战争，到最后都劳民伤财嘛，那个死伤过半，包括德军也是一样，也有13岁的小兵啊。那因为成年人都死光了嘛，死光了，连老人没办法征召，那只能做点搬运苦力什么的。那再来就是小孩也从军了哈、啊。这个就是任何一场大型的战争都会这样，会消耗很多的人力啊，死亡很多人力啊，很多青壮能人力啊，这就是战争的那个可怕之处哈、啊。尤其是长期鏖战，好，那我们现在再来讲到飞行啊，那个我每次讲到一看到飞行，我就会想到两个我跟我有关系的这个人的故事哈、啊。我是1955年出生，今年65岁哈、啊，我是。民国56年的时候，我小学毕业。我们小学毕业的时候，当时，中华民国空军还有一个幼校，空军幼校是小学毕业就考的，然后就读初中，然后再来就是读初中，然后再读这个高中啊，然后再读那个空，就是那个时候，如果你是空军幼校，你的系统就是往空军官校去迈进，然后你空军官校毕业之后。可能如果有些人能力各方面哈，视力体力都可以的话，会在受那个飞行专科训练啊、飞行学校去受专科训练。如果说你不适合飞行，你可能就到机校那个空军的机械学校，到机校去，或者通信学校，因为都是周边的，就不是飞行员。虽然是空军的哈，所以空军的飞行员的培养是非常难的，因为这样子的时间太长，所以后来军方曾经改过学制，就是高中毕业直接进入飞行专修班。因为很多人读了4年空军官校之后读出了近视眼，读出了体能也不行了，然后事实上他不适合飞行，
你空军官校毕业之后，你仍然不能够飞行的话，那就这四年就白培养了。因此，而且年纪也大了嘛，22岁，如果正常22岁毕业，那如果说你不正常的话，可能24岁、25岁，那你的飞行年限就缩短了。因此，他就直接提前在18岁高中毕业就可以去考。所以有很多飞行专修班，但是因为这些人，他的那个学科的测验比较松散，而是他需要他的体能非常的好，适合，因为飞行员必须要有非常好的视力啊，还有那个耐压能力等等等啊。那因此就成立了飞行专科学校，因为这些人哈、啊，他们飞行员都要有一种什么，有一种这个，有一种这个怎么讲啊，就是有一种这个。有一种那个恶少年的这种背景的人比较适合，因为他是开的是战斗机，他不是开客机啊，他是要跟人家打仗的，打仗跟打架跟那个格斗是意思基本上是一样，跟街斗是一样的啊，遭遇对方就要打到死为止啊，不是你死就是我死，就是这么简单。因此哈，这个。这些人啊，他们有的是开了战斗机什么，但是因为他们据说行为不检点，后来军方评估之后就取消了这个飞行专修班。然后后来隔了很多年之后又办，因为刚讲过那个理由哈、啊、最后又办，所以断断续续这个飞行专修班并不是一直连续下来办的啊，不是这样，有时候有办有时候没办啊。所以你可以发现到很多的那个飞行军官啊，他的智力并不见得比人家超群，但是他绝对他体能或者各方面的反应啊，直觉反应这些东西啊，绝对是比一般人要高明的太多太多太多哈。但是他的智力各方面哈、啊、不见得有什么超群的啊，这个是一个典型，就是某些人适合某种职业啊。我讲到我小学毕业的时候，我们班就唯一的一个人哈、啊、很多人都去考我们军眷嘛，以前当时知道说啊，飞行军官的待遇非常高啊，那个高出一般军人的好几倍，因为他们是那时候没去想到说这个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行业，只知道说好像打仗就一定会赢似的那味道。结果我们班上全部的人哈，我没去考，因为我小学就有近视眼，所以我不合格嘛。那很多人都去体检都没过，有的人是身材过高，因为还会再长，所以将来放不进飞机的机舱。有的人是有那个血压的问题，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啊，身上有疤等等等。那我们班上唯一的一个人，他录取了，而且也考取了，笔试也考取了，考取了那个空军幼校。那事隔40多年之后，我想说，小学同学见面的时候，我想说这个人可能现在早就应该是飞官退役，或者是在华航在哪里做了。结果没想到得到他的消息是他那个幼校的时候第一次飞行，他们从那个空军幼校的时候就开始在选拔哪些人适合飞行，他第一次飞行的时候就被那个教官给除名了 out 了，因为他惧高害怕，连惧高的人都可以进入空军幼校，那简单讲他就在军中就混到退役了嘛。那后来一定也不是飞行，不可能是飞行军官嘛，那他做什么我就不知道，我觉得没什么好问的，因为如果你要读机械的话，你要读通讯的话，在哪里都可以读，不需要到空军去读、啊、简单讲这样，因为当时的空军的飞行是一个非常高贵的一个训练。然后再来就是、啊、刚刚这讲的是小学毕业就考的，结果我后来我20多岁的时候，我有一个也是小学同班同学，住在我们那个村子的，他是海军，那时候刚好成立航空队、啊、直升机航空队，因为很多舰艇上都有舰载的那个直升机，舰载的直升机现在有扫雷也是用这个，然后那个反潜也是用直升机，就不是在用以前的那种方式了啊，都是用直升机去定位，所以直升机现在那个直升机都非常非常之昂贵的啊，而且非常精密啊，它可以定位到非常准确，用 GPS 定位啊，所以你可以在那个直升机在空中悬停的时候，它下浮标或者是下炸弹的时候等等等，都是非常精准的，就跟那个点穴一样，跟那个针灸点穴一样，就是很准确的在那个地方，一定会直接把那个命中那个潜艇，不管是反潜啊，反潜作战，或者是扫雷，主要是扫雷哈、啊，都是用现在都是用直升机在做，配合蛙人，那个
刚讲那个直升机，哎，结果海军第一次办这个，因为从海军里面是海军的航空队嘛，不是空军的，也不是陆军的嘛，那就在海军的航空队里面，就从海军本军招考，那就大家都可以去报名嘛。那他本来是政战兵科的啊，结果他也去报名。我们同年的时候，他根本一点什么运动的那个特长啊，什么各方面都没表现出来。他后来去读这个政战学校，我也是觉得很惊讶，因为政战的人都要满口脏话，后来他果然是满口脏话，然后他又政战一定要会唱歌跳舞嘛，然后还要带领阿兵哥这个活动嘛。他是原来小的时候是一个很内向的人，后来当兵的时候就改变了，所以人是可以经过训练，教育训练改变的。那最大的让我觉得惊艳的地方就是他是中华民国台湾的海军的第一届的那个航空队直升机航空队的那个队员，他受训，受完训之后，他后来是资深的教官嘛，退役的时候是应该是资深的教官退役的，那中间还有一些传说，我是因为我一直没见过他本人哈，这个所以也没得到核实，但是他是这个航空队的第一期的这个飞行员，这个是毋庸置疑的啊。那现在已经不知道第几期了哈，这个航空队的机组也多得很多哈。那我就觉得很有趣的地方就是在，我一个小学同班同学的，也是我们村子里的人哈，一个是民国56年啊考到空军幼校，后来他不是飞行员。那另外一个是20多岁的时候已经当了那个政战的军官了，然后他在转入这个飞航空队。开直升机，到底他们两个人对飞机是不是有兴趣啊？也都是个问号。而我开始玩飞行哈，就玩学飞行伞是35岁，我今年65岁，是35岁，所以那时候写了一篇文章叫《飞行伞》，我对飞行的感悟嘛哈。那以上就是跟各位聊一下哈，这个飞行这个东西哈，刚刚秀了那个书里面哈，已经把那个原理都讲得很清楚了，那你在飞行之前，你一定要对这些东西这个熟到不行啊！什么伯努利定律，也就是现在讲的白努利定律啊，文史馆原理等哈，这些就流体力学里面一些简单的这些那个一些基本知识啊，这都很容易在课堂之外学到。那难得的是什么？是术科，是操作。刚讲过说，在美国的那个农场，大型的农场，很多的因为缺乏劳动力嘛，所以通常农场的主人自己就开飞机，就买飞机。他买的那个飞机就是这次坠毁的那一型的啊，那一型的飞机其实在全世界各国哈、都非常的多，尤其美国是属于大农主义哈、所以他的农场哈、每一个农场几乎都自备这个直升机，都自备这种单螺旋桨的那个小飞机。这小飞机可以什么？可以撒种用，也可以那个喷药用，也可以喷水用，所以通常都是用直升机直接低飞，在他们农场里面低飞去那个喷药，去播种，去这个灌溉等哈、都是用这种飞机，所以。家里面是希望说所有的人成员男女老少都会开这个飞机，像那个美国的有一个好莱坞有一个影星叫做什么来着，就是演那个 disco 那个哈，我现在一下想不起他的名字来哈，他现在他以前演那个时候很瘦，现在人很肥胖，他自己的住的地方啊，别墅里面就有一个机场，他自己就有6-7架飞机。就是一个飞行控，可以这样讲，一个飞行迷，他自己常常穿的那个机师的衣服哈，机师的衣服跟那个海军的军服很像，他上面这个黑的那个肩章上面金杠4条，就是机长，他常常穿的那个衣服哈，因为他也是有执照的这个机师嘛，只是说他以他的那个背景来讲，他是一个好莱坞一个演员。他叫什么名字我一下想不起来，那就想要飞行喜欢飞行的人在美国其实这个飞行的那个受训的费用很低啊，如果你
只有战斗机你是没门了，因为那是一台战斗机要十几亿，十几亿新台币啊，有的是几十亿新台币，以亿为单位啊。那一般那种螺旋桨飞机很便宜的，所以在美国的新闻上常常会有的那个空难，一个飞机啊挂到树上或挂到高压电线上面，结果消防队把那个解救下来的人啊，那个人没受什么伤或受一点轻伤，结果近的一访问，那个人是八十几岁、九十岁的人都有。所以你就知道说这个飞行这个东西哈，在美国人会飞行就跟你会骑摩托车一样稀松平常，或会你会开车一样啊。那所以台湾之所以会这样，是因为它有限制航道，限制了很多，所以才会有俱乐部什么的。那最后再讲一下，在那个东港有一个水上飞机的一个俱乐部那时候要开放的时候，在开放前一天居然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那个有一个飞行教练开那个飞机的时候直接坠入那个东港的那个游乐场那边，当场就死亡了。那明天就要开张，那能够把那一件意外跟这个不安全联想吗？可能不是，因为飞行本来就是瞬息万变的东西，而且硬翼式飞机啊，就是翅膀是硬的，就是我们看到一般的飞机哈。那飞行伞是软翼，它是可以折叠的。那滑翔翼虽然也是软翼，可是它有一个骨架，它也不能在空中收起来，而飞行伞可以在空中改变伞的大小啊。那细节你就花钱去学吧啊。我讲到这边，那这个飞行这个东西哈，我常常觉得说哈，台湾应该要更加开放哈，因为你只有开放，那个玩的人多了之后，这个、价钱就会下降。价钱会下降之后，才会有那个有更多的人。那国民的水准提高了，在台湾在日治时代哈，有的人讲是一定要讲日据时代哈，日本人那个占据时代。那有的现在的书上都写的日本政那个统治时代，也就叫日治时代哈。日治时代台湾连小学都有滑翔机的课程，小学哈，这个在那个左营的那个耆老的那个口述历史里面有讲。他们读旧城公学校的时候，学校都有滑翔机的那课程，在体育课里面还是在公益课里面不知道，反正就是有这样。那在以前读那个台北工业技术学校，也就是台北工专的前身日据时代的时候，学校还有木头做的那个滑翔机，那个学校老体育老师还带着他们把滑翔机拉到操场上面来让大家玩。体育课体育老师不是飞行教官呢。所以你看一个民族性哈，你就可以看出来这个国家如何培养他的国民啊，如何培养他冒险泛滥大胆创新的这个精神啊。从日本就可以看出来，日本一个坠而小夺东瀛三岛，那中国是这么博大这么大的地方，可是相较一下我们的教育似乎是裹足不前哈。以上吴正成哥哥分享一下飞行梦，谢谢。